12年前的情人节，半夜一个电话把我从睡眠当中惊醒过来。电话是我儿子学校老师打来的，他说：“周妈妈，你赶快赶过来，你儿子深度昏迷在医院里边急救。”我连夜赶到珠海，看到我的儿子躺在病床上直挺挺的，一点生命的气息都没有。我扑过去问医生：“医生，我儿子到底怎么了？他为什么昏迷？”医生说：“我们查不出他昏迷的原因，但是我们给他验尿，发现是阳性，我们怀疑他吸毒了。”不可能，我儿子不可能吸毒，才14岁的孩子。终于等到儿子苏醒过来，他跟我说：“妈妈，昨天是情人节，我们一大帮同学在一起玩，有的同学就是说我们一起嗨吧，我们也不知道怎么嗨，但是就有同学拿出了止咳水和一些其他的药片，大家就一起吃。昏迷的就是我们2个同学，所以当时一起昏迷的另外一个同学家长，我们就认为，孩子可能只是误食了药物，为了不再让这种事情发生，我把孩子转学回了深圳，儿子上学，我上班。3年后的一天，儿子突然在洗手间大叫：“妈妈，妈妈，你快过来！”我到洗手间一看，便池里一便池都是鲜血。我这才知道，原来这3年里，我儿子一直在偷偷的服用止咳水。这种120毫升1支的止咳水，正常用量1天3次，一次10到15毫升，而我儿子居然喝到一天要喝10几20支。儿子因为药物的损伤，脸色苍白，走路摇晃，牙齿松动，厌死，直到尿血了，他才慌了神地告诉我，3年来，儿子在我的眼皮底下变成了这个样子。我痛心不已，自责不已，我辞掉了工作，把家搬到了郊区，全身心地陪着儿子戒毒。儿子一次次戒，一次次复吸，我在陪伴儿子当中，有一天，儿子走到阳台上，对坐在那儿发呆的我说：“妈妈，你去上班吧。”我说：“我不去。”儿子说：“妈妈，你去吧。”我跟儿子说：“儿子，你都变成这个样子了，妈妈上班还有什么意义？”可是儿子说：“妈妈，我现在这个样子，您不上班，对我没有任何的帮助。但是上班是你生命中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呢。”儿子的话让我自责不已。在儿子的认知当中，儿子不是我生命中重要的一个部分，而工作他认为是我生命中的一个部分。我要搞清楚，药物为什么会对人造成这种伤害？我不明白，药物不是给人治病的吗？它不是给人治病去痛的吗？怎么会上瘾呢？我去找专家翻查资料，这才知道，原来儿子喝的这种止咳水里边含有可待因、麻黄碱的成分，而这2种成分是麻醉药里边的主要成分。为了给儿子治疗，把儿子又带到广州进行1个月封闭的一个治疗。广州的这家专门收治青少年喝止咳水成瘾的这个戒瘾中心，已经收治了2000多个这样的青少年。我在这个医院里边看到送孩子来治疗的家长，他们把孩子匆匆忙忙的送到这里，掉头就走了。我就问这些家长，为什么不陪孩子呢？这些家长说，多丢人呐！他们偷偷的喝药水成瘾了，我把他送来这里治疗就不错了，我还陪他。因为这些孩子都不能走出医院，只有我是可以自由进出的人，所以我就给这些孩子和我的儿子买零食、买汽水，
慢慢的和这些孩子成为了好朋友。这些孩子就跟我说：“阿姨，你知道吗？我们那个地方，我们那个县城，我们班10多个男生，全班都在喝。”我说：“为什么呀？这个东西很好喝吗？”他说：“不是，阿姨，如果我不喝，没有人跟我们玩，所以大家都在喝。而这些成瘾的孩子，他们在身心最脆弱的时候，他们特别渴望家长、父母的关爱、包容和支持。如果这个时候家长对他稍微有一点嫌弃的情绪，他马上就会敏感地感受到，然后他们就会想，连父母都要放弃我们，谁还会关心我们？所以这些孩子很多最后就是破罐子破摔。儿子1个月的封闭治疗结束了，我带着孩子出院的时候，一个孩子眼巴巴地对我儿子说：“你就好了，如果我妈妈也像你妈妈这样陪着我的话，我可能也会像你一样这么早就出院了。”儿子回到家，我整理他的行李的时候，发现他的行李边有一沓医院戒瘾的宣传单。我问儿子，我说：“儿子，你拿这个干什么？”儿子说：“妈妈，网吧里边有很多这样的孩子，我想拿这些单张去发给他们，告诉他们有地方可以开始治疗。”其实经过几年的这种挣扎，我的身心已经非常的疲惫，我觉得我没有力气去做这个事情。但是这个时候，一个熟人家的事情让我非常震惊。这是一个香港富贵人家的孩子，父母是中年得女，百般疼爱。当孩子感冒发烧的时候，他家当医生的亲叔叔就从医院里边开了特效的感冒药给他。这个孩子每当感冒咳嗽就服用这种药，一来二去，居然这个孩子也成瘾了，天天闹着要喝止咳水，家里边不给，他就把家里边闹得天翻地覆。最后家里边只有含着泪把他送到美国去进行一个封闭性的一个治疗。这个事情对我的刺激也是很大。我以前以为喝止咳水成瘾的孩子是因为家庭父母对孩子的关心、照顾、交流的不够，孩子才会有这种行为。可是这个事情是因为爱，父母、叔叔对这个孩子的爱造成的这种伤害。这种伤害就是因为这个家人对药物的药性不了解。这两件事情放在一起，让我就想，在儿子发生问题之前，有这么多的孩子已经成瘾，为什么没有人出来说？为什么没有这方面的宣传、警示、提醒？家庭里边一个孩子陷入到这种不停的复发的这种症状当中，这个家庭就毁了。所有的家人的精力、金钱都砸在这个孩子身上。所以我决定我要去和孩子一起做这个事情。经过多方的努力，我们成立了深圳市点点青少年药物成瘾关爱中心。为了更好的把这个事情做好，我要去了解到底是什么事情引起的伤害。我们机构在刚成立的时候，我们在一个社区青少年预防教育的项目的时候去报名，这个工作人员就拒绝我们说，吸毒的项目不要到社区去。我当时非常惊讶，我说不是，我们不是吸毒的，我们是做药物滥用的。这个工作人员说，那还不是一样。他的话当时镇住了我，所以我去翻查资料，赫然发现在国际禁毒公约上就写着，毒品吸毒就是精神药品和麻醉药品的滥用，它就是吸毒。麻醉药品包含阿片类、大麻类和可卡因类这一类的药品。那精神药品呢，主要是镇静、
镇静类、催眠类、中枢、兴奋剂、致幻剂等等这些药品。而我们看止咳水，就是因为含有麻醉药品的成分，所以才会导致这些孩子们成瘾、吸毒。其实就是一种明知道药物里边含有成瘾的成分，而为了追求刺激主动去寻找的一种行为。而药物成瘾是一些无知的青少年和长期的病患，他们因为对药物的无知的状况下，他们服用了过量的治疗药物而导致的。而当时的深圳，因为有一些人他们的价值观的一些变异，他们居然把向青少年贩卖成瘾性药物这种行为作为一种暴利的生意来做。在深圳的大街小巷的网吧旁边的小卖店里边，就公然在出售止咳水，在网络上也有这种邀约来贩卖的这种止咳水。还有居然在一些城乡结合部，有一些人公然背着双肩包，挎的一满挎包的都是止咳水，在学校旁边骑着摩托车在那游弋，就是贩卖给上学和放学的学生。还有一些药店，他们为了自己的暴利，当时止咳水已经是处方药，但是他们根本不管这个处方药的管制，就是孩子来，不是说买1瓶2瓶，是一件一件的几十瓶的这样子去卖给这些孩子们。而有关系在医院里边有熟人的人，他们也是可以大量的用平价的这种药价把这个止咳水卖出来。在药店里边卖的止咳水是10多块钱，在黑市上是卖几十块钱，甚至接近100块钱一支，所以有非常大的暴利。那这些人全部都他们的消费对象都是无知的青少年学生。而在世界卫生组织，我们很痛心的看到，对于药物滥用成瘾造成的伤害，这种病是慢性复发性脑病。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很多吸毒的人，服用成瘾性药物的人，他们就是反反复复的在做这个行为。我们机构成立了之后，刚开始我们是想到学校社区，但是非常难进去。社区是政府的一个基层管理部门，没有政府官员的许可是进不去的。但是我们在经历了一段在路边发传单的这个过程之后，在中国慈善会上，我们机构用情景剧的这个形式，让更多的这种参会者了解了我们机构在做什么。那这个时候在深圳龙华新区有一个书记，他看到我们机构之后，他就想起他原来他在管辖的辖区内遇到过这样子非常困难的这种案件，他就把我们邀请到他们的社区，让我们去做预防宣传。同时我们到学校的时候，刚开始学校是不愿意让我们进去的，他们觉得说这个事情本来孩子们都不知道，你们一说是不是孩子们就都懂了。我告诉校长，从查有关的文献，我们发现吸毒和药物滥用，他的行为跟他了解这个知识是成负相关的。他了解这个知识，这个损伤的程度越高，他去发生这种行为的几率就越低。所以我说请校长放心，这个事情我们一定是会用最科学的方法来做。刚好这个时候学校的德育主任他也曾经遇过，他班级有个男生因为药物滥用在他的面前晕倒过，所以他跟校长说这个确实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我们是要跟学生们来讲预防宣传这个课程。很多的成瘾者的家长通过我们在社区学校的宣传了解了我们这个机构，到我们的机构里边来，这些家长们他们都是绝望的，因为看着自己的孩子一次一次的复发，天天的，甚至很多孩子问家长要不到钱，刀就架到家长的脖子上。家长说我们都是绝望的，我想去杀死这些黑心的店主，我要炸了他们的小店，哪怕一命偿一命我们也不害怕。那我们跟家长们说，我们一命偿一命之后，我们的孩子怎么办？这些得病的孩子谁来管？最后我们取的共识就是一定要让国家立法来管制这种行为。
所以从那时候开始，我们就找人大代表、政协委员给政府写提案，我们用尽一切方法，终于2015年初，深圳市食品药品监管总局在深圳市300个社区开展社区药品安全宣传民生项目。这些项目就是通过预防教育，让老百姓了解药物的药性，让更多的人避免药物成瘾造成的伤害。2015年5月1号，国家食品药品监管总局、国家公安部、国家卫生计生委3部门联合发布通告，将含有可待因不妨口服液自体的药品列为2类精神药品管制。一夜之间，深圳大街小巷泛滥的止咳药水销声匿迹。就在我来北京的前几天，深圳电视台一个新闻破获了一个庞大的止咳水毒品犯罪集团，举报的线索的人就是听过我们讲座的一位中学生。6年过去了，儿子成为了一位能够独立管理机构的机构总干事。我也从一位原来完全不了解青少年成长规律的母亲，成为一位专注家庭治疗的心理咨询师，同时也是一位为药物成瘾人士呼吁引进人本治疗的公益人士。今天我在这里请在座的每一位注意身边的药品安全，因为不只是止咳水可以让人成瘾。在今年8月份，海峡两岸药物滥用防治高峰会议上，与会专家报告，全球发现致瘾设计药物高达430种。在这汹涌的成瘾药物面前，我们呼吁大家，许青少年一个健康的未来，远离药瘾之痛。谢谢。